神魔和妖怪一脚踢开，要怎么登场才气派？时间太快，不想等待，不能重来。我原地觉醒，才明白，要怎么拥有最痛快，一生所爱，一生期待，一世青睐。This is my life， 你处理失败，我的梦想，我的光荣已不存在。Take back my life, my goals in sight. I give you everything, I have to fight the fight。为爱寻求穿越入海，这绝对是烈在燃烧的舞台，不怕跌入危险地带，只因你的爱随心无处不在。自成一派，任谁安排，为民主宰。I'll be waiting, I'll be ready till you step in。一楠，哥，怎么样？追人证人没有为难你吧？他们没有为难我。哥，你知道吗？我的落英无形剑里面居然蕴含着蜀山消失多年的精灵蝶。掌门真人告诉你的？嗯。既然这把剑选择了我，那我便不会再把它交给任何人。以前在小村村的时候，我总是仗着娘照顾我，每天都活得没心没肺的，一点都不知道责任是什么，而且还为了白饭团一时冲动想进入苍虚。这次我不一样了，我这次成为了蜀山弟子，还收获了这把剑。我的责任就是保护大家。于英楠，你真的长大了，我相信你可以做到的。哥，你没有怪我吧？怪你？怪你什么？我没有喝那瓶露水，差点被赶出蜀山。我知道那瓶露水只有一个，我只是不希望你因为我不能留在蜀山。我知道。一楠，你不用说，我都知道。我知道你为了我独自前往苍虚冒险，我知道你把花露给了我，是为了我好。其实你能这样为我着想，我真的特别开心。但是你答应过我的，以后无论遇见什么事情，你都不要自己一个人扛着。我是你哥，有很多事情我们是可以两个人一起承担的。好啦，你就不要哭啦。听任英姐说，你想要大家聚在一起吃一顿炸鸡，走吧，大家都在等你呢。真的？哎，那我们走，走去吃炸鸡。走。哎呀，你慢点儿，快点。你这个人啊，
事情解决了，为什么还板着一张脸啊？要不是今天我灵机一动，那个追云真人真不知道如何闹呢。你不夸我也算了，还一整天都没看我一眼。坏人都是我做的。如果真是你今日灵机一动，那这个怎么解释？在这儿。我早知道瞒不过你。你早就知道余家兄妹会被剑气所反噬，所以才引他们偷露水。你三番两次给英男施加压力，就是想逼使他让金灵蝶出世。至于白骨翼私传御风之术，想必也在你的算计范围之内吧？不然，单凭余英男怎么可能过得了乾隆锁？哎呦，原来我在你心目当中是这么厉害啊！但是你这么做实在是太冒险了，这已经触及到了苍虚的底线。你有没有想过，稍有不慎，我们两派就有决裂的风险？的确冒险，不过值得。人情爱恨，看似诸多变数，其实最容易看破。我只不过在他们三个原本要走的路上，再推了他们一把而已。现在既能引得金灵蝶出世，又能促成苍虚蜀山武功互融，这不是你一直想看到的吗？是啊，所以今日在大殿上，我并没有反对你。那就好了。你呀，就是太死板，很难沟通。你是长眉，不是皱眉。好了，今天我盯三个孩子我也累了，我先回去休息。没什么事情，别再打扰我了。古义，你可知为师为何会答应他们合办班的想法？弟子不知。当时我听完之后也是极为愤怒。如果我苍虚的内功心法泄露于外人，那外人很容易就能找到我派的武学弱点，这样会更难胜蜀山。当我得知雀影要办合办班的想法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因祸得福的机会。这回你帮了为师大忙了。随我来。胡毅，你看这两朵花，看似是同根共存的关系。其实，他们是相互制约的掠食关系。苍虚的内功心法，蜀山的剑法，论单打独斗，不相上下。如果我们精于钻研的话，苍虚武器花样繁多，不会输于蜀山的。只不过他蜀山人数众多，门派悠久，100年来世人一直认为我苍虚在他蜀山之下。如今金灵蝶出世，那么是我苍虚向世人证明实力的好机会。你要争取成为，不，你一定要成为两派弟子当中最优秀的。师父，您的意思是让我一定要拿到金灵蝶？对，金灵蝶只配最强者拥有，而天下第一也只配第一门派所有。只要我苍虚能带领众人寻得五行灵蝶，那么我苍虚胜蜀山便是指日可待。
用了白师兄送的祛疤凝露，我的这个疤痕马上就要不见了。于英男，你的好日子马上就要来了。于英男，你好了没啊？说好给我们看精灵蝶的。就是，别磨磨蹭蹭的了，再磨蹭我们就进去了。好啦好啦，等一下。精灵蝶果然名不虚传啊！你们的消息也够灵通的呀，这么快就知道了我的精灵蝶出事的事。不止我们，蜀山上上下下，连对面的苍虚都知道了。是啊，英男，你现在是咱们蜀山大名人，大家都佩服你呢。佩服我什么啊？大家都说于英男不得了了，走狗屎运了。什么狗屎运？我为了练出精灵蝶，吃了多少苦，你们又不是不知道。我的手都磨出茧子了。蜀山人气炸鸡桶来了！我帮你拿。炸鸡！等大家一起吃。任英姐，那是鸡腿好吃还是鸡胸好吃啊？都好吃，都好吃，一起吃。干杯！快说，可好吃啊！好吃！你看这个。好吃是吧？听英男说，是你帮他拿到苍天花露，才使我免于剑气反噬。谢谢你。你不用谢我，我只是想给他他想要的，让他开心。不管怎么说，你愿意帮他，挺身而出，使他免于受罚，我替他感到欣慰。但英男这个丫头，心思单纯，对人没有防备之心，我有责任要保护她，不让她受到伤害。我希望你能记住我今天说的话，我绝对不允许任何人让她难过。哎，当哥哥真难，当于英男的哥哥更难。不过现在挺好的，多了一个你这样不怕事的。以后英男闯了祸，还可以多一个人一起收拾烂摊子，挺好的。世人都知道，这洛仙宫隐身于幻波迷雾当中，没有人知晓其确切位置。如今得见，层层迷雾遮天蔽日，甚是神奇。身处其中，别说是平常人了，就连在下都很难分清方向。张楼主可要小心了，这雾不但障目，而且致命。若非船头这熏香庇护，凡来者必然毙命。
主多虑了，我这个人向来不爱外出。如今沙公主已经夺回天巡星沙，若是能再得一宝物，莫说是踏平蜀山了，独步天下都是指日可待之事。哦，是何宝物？蜀山赤魂石，此物蕴含着天地间最强大的力量，得之者得天下。此前我长史潜入蜀山，确实曾看到伏魔谷中的赤魂石，但那赤魂石有极强的剑阵守护，别说是拿取，就连是轻易的靠近都非常的困难。镇守赤魂石的关键不在蜀山剑阵，而是五行灵蝶。但3年前，五行灵蝶飞散不见，所以说，现在我们只要赶在蜀山得到灵蝶之前下手，那赤魂石必是囊中之物。我现在最担心的是，3年已过，蜀山不遗余力地寻找灵蝶，怕是已有收获。张楼主果然神机妙算，金灵蝶已经出世，若想得到赤魂石，我们就要赶紧行动了。不过，张楼主处处算计，我想并不仅仅是为了我们洛仙宫吧。传说赤魂石有着令人死而复生的神力，这世上有人会不想得到它吗？哼，不管为何，只要你是蜀山的敌人，便是我沙艳红的朋友。到了。本宫见张楼主手下行踪诡秘，难辨其踪，不知是何方高人呢？他是我从死人堆里救下的，唤作妖师。这些年若不是他护我周全，我早就不知命丧何处了。如此，本宫应感谢他，要不然张楼主恐怕也难与本宫一起共事。只是我洛仙宫容不下行踪诡秘之人，若他再继续鬼鬼祟祟，休怪本宫不客气。这个事情，请公主放心，我定会嘱咐他，万万不会坏了洛仙宫的规矩。如此便好。这个可是合欢莲。楼主好眼力，这正是合欢莲。对世人来讲，它是稀世灵药，极其难寻；而于我洛仙宫，这只不过是一吃赏玩之物罢了。这里便是本宫为张楼主准备的住处，一切按楼主的吩咐，不设窗户，不透光。此处处于一波清潭中央，我也安排下人不许打扰，不知您可否满意呀？多谢公主，文天在此谢过了。
你满意就好，那我不打扰了。哎，公主，不知这合欢莲何时能开出花来？合欢莲乃稀世灵药，开花之日，自是可遇不可求。楼主，不要心急呀。我的东西你千万不能碰，当然了，你的东西我也不会碰的，听明白了吗？好了，现在我要进去换衣服了，你呢就在这站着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许进来。哼！软柿子遇上刁蛮女，柿子有毒，可不好捏。唉，我金九九真是何其幸也，竟与我仰慕已久的蜀山大师兄莫不凡同房修行。你刚才叫什么？蜀山大师兄啊，蜀山上功夫最厉害的大师兄。你小子真算是苍虚唯一的聪明人呐！大师兄，请。吹牛与拍马，臭味可相投。云南，你的房间在这儿。我的房间在这里呀。白饭，白师兄。白师兄，我的房间就在那儿，我们离得这么近。你的脑袋里是不是只有白骨翼这3个字？也不看看旁边是谁的名字？于英奇，哥，你好幸运，和白师兄一个房间，可以学到好多苍虚内功。白师兄，你以后就和我哥住一个房间。多多关照。白师兄，既然以后都是同门了，我来帮你收拾房间吧。不用麻烦你了。哥！于英奇，你这个没义气的！女大不中留啊，留了也白留啊。你看，那好像是白师兄的房间。走走走，我就是为他才上了苍虚啊！我也是为了他来的何斑斑，我也为了他。我好像没有为他做什么。帅气的姐姐。傻乎乎遇上阴沉沉，英男应该会被打死吧？猜猜我是谁？猜猜我是谁呀？你是谁呀？沙锦。哎呀，笨姐姐。
琪姐姐，你笑起来更好看。姐姐，你比我大，我可以叫你姐姐的吧？哎，琪姐姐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叫英楠。上次在黑木林失恋的时候，你挺身而出救了我和我哥。琪姐姐，你看我带了好吃的。尝一尝。不用了，谢谢。琪姐姐，你不喜欢吃啊？那你喜欢吃什么？我给你做。我喜欢安静。听说你的落阴无形剑是蜀山消失了3年的精灵蝶。琪姐姐，你想看一看吗？小心点。对不起。以后我的东西都不可以随意乱动，尤其是这盆药草。哦，知道了。集合！琪姐姐，我们赶紧换衣服吧。此次合办班就由严仁英和青囊2位师长协力教导大家。你们18位弟子一定要珍惜这次来之不易的机会，在有限的10日之内学有所成。弟子谨记。仁英、青囊，这些孩子就交给你们了，切记要张弛有度，方得始终。是。我看今天大家也都累了，不如先回宿舍休息一下，明天再练。好。走喽，走。等一等，辍工1天，退工10日，你们万不可懈怠，所以必须从现在开始站桩到申时，才能休息。内功根基固然重要，不过也需要掌握这运用内力的招式，方可事半功倍。所以也不急于这一时半会儿。严师姐这么说，想必是因为蜀山向来喜欢剑法速成，不愿意花太多时间在基本功上，这实属大忌。哼，速成？哼，我现在便不用任何内力，只凭着速成的剑法会你一会。好啊，那我也绝不出一招一式，只用内力与你比试。孩子们，看好了，内力和招式，到底哪一个重要？
师长，不要打了，师长。你们说，到底是剑法厉害，还是内力厉害？师长，弟子看来，两位师长各有所长，不分上下。对，我们都想学，我们都想学。想学。看来是都不想得罪啊。这么好学啊？哼，那就练吧，还愣着干什么？是，师长。是，两位师长。是。今天真的好累啊！你给我锤啊！哎呀，真是累死我了！对了，七姐姐，明天是乞巧节，是牛郎和织女相会的日子，你有意中人吗？哎呀，就好像我和白师兄吃鸡腿。他喜欢吃鸡腿，不要和我抢。我没有跟你抢。所有的鸡腿都是我的。吃鸡腿，想要拿回你们的武器，到竹海来找我。师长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别来找我，今儿可是他的课。不过我可以做好炸鸡，等你们回来宵夜哦。师长，你愣着干嘛？还不快回去穿好衣服？好，快点儿！七姐姐，我们快点吧。你们这般慌乱，若是半夜有敌人袭来，要如何应对？作为一名习武之人，武器竟然轻易可以被别人拿走，你们不感到羞耻吗？一大清早进别人的房间，把别人武器偷走，这种人才该觉得羞耻吧？嘘，你不要命了？你们的武器被我分散放在了身后的竹海当中，必须在规定的时间内找回来。计时开始。走。鹰姐，这么大，到哪去找我们的剑啊？青囊师长有心要考验我们，断不会这么轻易就让我们找到。要不然我们分头行动，互相帮忙，找到我们的武器。好，一定不能让那个母老虎看扁了我们。走吧。好，注意安全啊。这香炉，难道是青囊师长的鬼把戏？啊，怪不得我们都感应不到自己的武器了。
舅，你在干什么？金舅舅，你怎么可以把芷仙的武器藏起来？都怪谁事？哼！你，芷仙，芷仙，你在哪儿啊？一楠，芷仙。芷仙，是我帮你找到木莲淬炼的，你不感谢我，怎么还捆着我呢？不是的，他是想要把你的淬炼给埋起来。你还不快滚！于英男，你给我等着！我金九九报仇一天都嫌晚！哼！哼！英男，谢谢你。这个金九九真是坏透了。不客气，你赶紧去找青囊师长复命吧。这烟有毒，英男，我们快离开珠海。哎，不行，我还没有找到我的佩剑。芷仙，你先回去吧。你用我的手帕捂住口鼻，可以暂时帮你抵挡毒气。你要小心。谢谢你，芷仙。不错，其他人估计要多等一段时间了。这烟是？怕是有人破了我的九转含香炉。香炉完好的时候会放出浓烟施以障眼法，一旦香炉被打翻，就会放出毒烟攻击敌人。青囊师长，这竹林里有毒，英男还在里面。我去找英男。站住！你现在进去只会送死。恕男从命。迷尘还在里面，我跟他一块儿去。我不怕毒，我跟他们一起。白骨印，难道你也要跟着他们胡闹吗？可是人命关天啊！我的弟子，我来救。迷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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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迷尘，快起来！云南，迷尘，大哥，我在这儿呢。云南，迷尘，云南，来，你怎么样？没事了。出来，英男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那就好。英男，大案不言谢，你救了我的命，我会铭记于心的。什么大案不言谢啊！你想得美，你必须得请我吃一顿好吃的。你这个臭丫头，小命都快没了，还想着吃？时间已到，没有拿到武器的人自动出列领罚。还好，我找到了我的佩剑。于英男，出列领罚。啊！青囊师长，我已经在规定时间内找到了我的佩剑，为什么我还要受罚啊？除了于英男，还有于英奇、天一、芷仙一起领罚。弟子不知为何受罚。于英男，你明知林中有毒烟，却仍要一意孤行，视为愚蠢。而你们三个，不顾险情，却要救这样的队友，蠢上加蠢。如果不是我及时赶到的话，你们一个都回不来。
青狼师长，如果今天身处险境的人是你，你的同伴不管你的死活，你作何感想？如果因为我拖累大局还要别人来救的话，我宁愿去死。你们几个去站桩到太阳落山为止。你怎能这样了？是。今年的孩子比往年可是少了不少。启禀公主，此次前来的门派都实力雄厚，我们在抓这些掌门之女时，着实费了不少功夫。不过好在这些孩子都有武功底子，很适宜训练成死士。愣着干什么？快把他们分开！不要抢走我的孩子！公主，这位是北山门掌门的夫人，我们在劫她女儿时，她就如此，一直不愿松手，属下只好将两人都带回来了。像醒不来的梦，我愿为你放弃自由。思绪因为你失控，陪我在夜里蠢蠢欲动。我愿为你放弃自由，放弃自由。思绪因为你失控，陪我在夜里蠢蠢欲动。看你闯入我的世界，让我毫无防备。就这样付出一切，我痛，心微微刺痛，是你放任爱游走，让我放纵。痛，心微微刺痛，是浪漫还是诱惑？我不敢追问你。思绪因为你失控，陪